那晚苏州的风吹过周深的玩笑，也吹进了每个人的心里。说实话，有时候一场演唱会最打动人的，未必是那首让你泪流满面的歌，反而可能是歌手在间隙里随口说的一句话、一个眼神，或者像那天晚上在苏州，周深轻轻抛出的那个小陷阱。那是2026年5月16日的夜晚，苏州奥林匹克体育中心体育场灯火通明，荧光棒汇成的星海随着旋律轻轻摇曳。周深站在舞台中央，汗水微湿发梢，眼神亮得像盛满了星光。唱完几首大热曲目后，他稍稍喘了口气，拿起话筒，语气忽然变得像跟老朋友聊天那样松弛。你们发现没有，这已经是我第2次来苏州开演唱会了。台下立刻响起一片温柔的应和。他笑了笑，脚步在舞台上轻轻踱了2步，像是在回忆，又像是在酝酿什么。而且特别有意思的是，2次来的地方居然还不一样。他顿了顿，眼睛弯成月牙。苏州有2个体育场，对吧？观众席里有人小声接话，对。不是那种尴尬的停顿，而是一种带着狡黠的、故意的留白。他微微歪头，语气轻飘飘的，像随口一问，又像在等谁接话。那为什么没有一个呢？空气安静了大概 0.5 秒，紧接着整个体育场像被点燃了一样，笑声、掌声、尖叫声轰然炸开。有人笑得直拍大腿，有人一边笑一边喊懂了懂了，还有人举着手机疯狂录像，生怕错过这个瞬间。那一刻，你几乎能听见全场观众脑子里同时闪过同一个词：机场周深呢？他站在光里，看着台下沸腾的反应，嘴角那点笑意藏都藏不住。可他偏偏还要故作无辜的摆摆手，语气软软的补了一句：哎呀，我什么都没有说哦。这一句简直是把欲盖弥彰完成了艺术。其实稍微关注网络话题的人都知道，苏州这座城有个流传已久的温柔吐槽：经济这么强，园林这么美，平潭这么糯，怎么就没有自己的民用机场呢？于是网友们便起了个可爱的谐音梗，叫它没有机场，没有机场，但苏州有梅花，有朋友，听起来反倒多了几分诗意。周深显然也是知道的，他不是那种会生硬玩梗的艺人，反而更像是一个细心观察生活，悄悄把趣事收进口袋，然后在合适的时机轻轻拿出来分享的朋友。那天晚上，他没有直接说苏州为什么没有机场，而是绕了个弯，先聊体育场，再留个悬念，把答案交给观众自己去补全。这种你懂我懂的默契，比直白的调侃更让人会心一笑。更难得的是，笑过之后，他马上意识到这个玩笑可能带来的微妙影响。于是下一秒，他收敛了调皮的表情，语气认真了几分，对着话筒轻声说：不过开玩笑的哈，苏州真的特别好，文旅也特别用心，我给苏州文旅道个歉，你看，这就是周深。他懂得在幽默和分寸之间找到那个刚刚好的平衡点，玩梗但不伤人，调侃但带着尊重。这种高情商的临场反应不是靠剧本能写出来的，而是源于他骨子里的细腻和善意。后来这段互动被剪成短视频发到网上，评论区立刻热闹起来。有人说，深深这个铺垫也太长了吧，急死我了，但好可爱啊。有人回复，他就是在享受那种你们快猜快猜的小得意，像小时候讲秘密前故意吊你胃口。还有粉丝感慨，要不是买票查路线，我都不知道去苏州得先飞上海再转高铁，原来没有机场是真的。说起这个，其实挺有意思的。苏州离上海那么近，高铁20多分钟就能到，交通便利程度完全不用担心。可没有机场这件事，偏偏成了这座城市一个带着点无奈又有点可爱的标签。周深在演唱会上轻轻一提，反而让很多人第一次认真思考，原来一座城市的发展，不是非要有所有标配才叫完整。苏州有它的节奏，有它的选择，就像周深的歌，不一定非要高音炸场才动人，轻声细语也能直抵人心。更有网友在评论区玩起了接龙，苏州虽然没有机场，但第3个体育场此刻正在踢苏超呢。一句话把话题从缺什么巧妙转到了有什么上。是啊，苏州有园林，有昆曲，有丝绸，有太湖，有千年文脉沉淀下来的从容，也有新时代里静静生长的力量。机场或许会来，或许会以另一种方式存在，但苏州的魅力从来不需要靠标配来证明。回到那个夜晚，其实仔细想想，周深为什么要在演唱会上提这个？也许只是因为他真的觉得这个梗有趣，想和现场的观众分享一份只有我们懂的小快乐。也许是他注意到苏州粉丝的期待，想用这种方式拉近距离，又或许他只是单纯享受那种和几千人一起会心一笑的瞬间。不管初衷是什么，结果都格外温暖。他没有让这个话题变成吐槽或争议，而是把它变成了一场集体参与的小游戏，一次带着善意的城市互动。演唱会结束后，很多观众走出场馆，
抬头看见苏州夜空里的星星，忽然觉得这座城市好像更亲切了。不是因为某歌梗被玩火了，而是因为有人用轻松的方式，让大家看见了苏州的可爱与真实。周深没有评判，没有说教，只是轻轻一问，然后笑着把答案留给风，留给夜，留给每一个愿意会心一笑的人。其实生活中很多时刻都是这样，我们不需要多么宏大的叙事，也不需要多么深刻的道理，有时候就是一句恰到好处的玩笑，一个心照不宣的眼神，就能让陌生的距离悄悄缩短。周深在舞台上做的，或许正是这件事，用音乐连接情感，用话语传递温度，用幽默化解可能的尴尬，最后留给每个人的，不是争议，而是一份轻松的回忆。后来有粉丝在社交平台上写，那晚深深说完我什么都没有说之后，我旁边的大姐笑得眼泪都出来了，一边擦眼泪一边说这孩子太机灵了。那一刻我突然觉得，追星追的从来不只是舞台上的光，更是那份真实又温暖的相处感。你看，这就是为什么那么多人喜欢周深。他不是完美无缺的偶像模板，而是一个会紧张、会调皮、会犯错，也会认真道歉的普通人。他会在演唱会上因为感动而哽咽，也会因为想到一个好梗而眼睛发亮。他记得粉丝的留言，会在意城市的感受，会在玩笑之后轻轻补一句对不起。这些细节比任何华丽的舞台效果都更打动人。再说回苏州，其实没有机场这件事，本地人早就习惯了。他们知道怎么去浦东，怎么去虹桥，高铁站有多方便，地铁能到哪些地方。这个梗之所以能流传，不是因为抱怨，而是因为一种带着宠溺的调侃，像朋友之间互相起外号，表面是吐槽，心里是亲近。周深捕捉到了这种微妙的情绪，用舞台的方式把它放大，却没有扭曲它的本意。这才是高级的玩梗，懂分寸，知进退，有温度。那天演唱会结束后，苏州文旅的官方账号还特意转发了相关视频，配文是感谢深深的喜爱，苏州永远欢迎您，没有较真，没有解释，反而用一种更开放的姿态接住了这个玩笑。这种互动本身就成了城市形象传播的另一种可能，不需要正襟危坐的宣传，不需要刻意的营销，有时候一句真诚的玩笑，一次善意的回应，反而能让一座城的气质更鲜活地被人记住。写到这里，忽然想起周深唱过的一句歌词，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其实城市和人的相遇，歌手和观众的相遇，梗和实际的相遇，不也是这样吗？不需要刻意安排，不需要强行解释，只要那份真诚在，那份懂得在，哪怕只是一个小小的提问，也能在某个夜晚轻轻叩响许多人的心。所以啊，下次如果你也去苏州，或者去看周深的演唱会，不妨带着一点轻松的心情。也许你会听到新的梗，也许你会遇见意想不到的互动，也许你只是安静的听一首歌，然后在散场时抬头看看这座城的夜。不管怎样，那份真实，那份温度，那份人与人之间自然流动的情感，才是最值得珍藏的。而周深呢，他大概还是会这样，在舞台上认真唱歌，在间隙里轻松聊天，偶尔调皮的埋个小彩蛋，然后在大家笑过之后，轻轻说一句我什么都没有说哦。可我们都知道，他其实说了很多，用音乐，用眼神，用那份始终如一的真诚。这大概就是为什么我们愿意一遍遍走进他的演唱会，不为别的，只为在那几个小时里和他一起做一会儿轻松又真实的自己。就像那晚苏州的风，轻轻吹过体育场，吹过每个人的笑脸，然后带着一点笑意，悄悄融进夜色里。